所有甲咱过去所教的这段时间所教的，遮有因果的物件，咱搁摕出来复习一下吼。因为遮虽然写伫簿仔内底，但是背起一个几率非常的悬吼，毋是哪你尔，我家己嘛是爱听吼。所以这非常的重要。如果你若袂起其中一项，有可能你挂就解袂出来哦。所以看到这两点，意思要讲的就是用神两线。用神两线，咱这班应该拢背了真熟了吼。哪一个顺序？第一个是啥？动啦吼，第一个是叮当，第二个咧，空破跟空啦吼。第三个是特别冲插合。来，照一个问题，甲咱问一下，这个冲月冲到神。月冲靠神，有什么？还有一个人摆咧啊，月冲算。好来，算的举手。哦，安尼较紧啦吼，来，不算的举手。都没有举手的咧，你奇怪，大家也像是安尼哦，包括我做听者嘛是安尼啦吼。来，公布答案。月冲当然不算，因为月冲叫破。哦，对不对？这就是问题啊吼，这就是问题啊吼。有当时就讲有先无先，你才就出来啦嘛吼。所以这咱无相称的，咱咧大陆同学，所以这为什么会甲你聊讲？这个冲，因为你若这个若记无开，你就想，月冲嘛是冲啊，日冲嘛是冲啊，到底无啥物无共款。哦，月冲叫做破，安尼啦吼。月冲叫做破吼，所谓冲就是日冲，跟月冲一点关系都没有哦。所以你若阁无印象，其实课本内底爱写，因为你若写伫作业簿顶悬的时候，有一天你课本差不多作业簿会分离，会无会怎分开？这个时阵你就知，因为我的作业簿定定安尼。迄天有一个人问我当时去找你报偌死啊！迄本作业本来写伫倒个，安尼，因为我惊讲我摕一条出去会去互忘去了，所以我拢炸一本笔记本出去，现伫顶悬写过。但是迄本毋知走去倒去，所以回顾就无法度啊吼，安尼。所以上课的方法也是写伫课本顶悬，除非讲迄本课本你著换哪无去啊，有可能表示讲你这世人已经差不多完过啦。月冲为破了吼。对，小弟咧写伫用神两线迄个所在哦吼。用神两线。月冲是破了吼。好来，破跟空，冲跟合。另外一本课本无偌济钱，要写到这定的时代，搁变本新那个倒来写。表示有认真吼。好来，第三个就是词势跟应。啥物是词势跟应？词的意思是啥物？词的意思是啥物啊？这个词，我知啥物意思？无遐困难啦。词就是跟四爻或是跟应爻在一起，共一拽哦。伫细爻的边，还是伫应爻的边，这叫做词。叫做词。下面一个叫做临，临事跟应，这个临啥物意思？隔壁，讲挖入边啊，挖入边啊，所以词跟应爱分到清楚哦，这是有伊个顺序伫个，有顺序伫个，所以你若这个顺序你若三唔对的时阵，咱就当着用神两线的时阵去摕唔对的。安尼来去判断的时候，当时啊就唔对啦。比如讲，因两个拢是图一个尘土，一个虚土，你覆盖你啊两个对唔对，就无呀，扫成呀，安尼吼。所以这一定要瞄准哦吼。所以伊个要掠这个部分爱有一定的顺序。咱即摆读的已经拢是人整理好的啊吼，咱拢唔免伤脑筋去想办法，用这个时间去了时间去找这个物件，人整理好的，咱就照安尼用就好啊吼。好，
上尾啊，就是头前的物件完全拢找无的，上到尾啊一定爱找一个迄个真近细咬的，挖近细咬较近的这只物事啊，吼。